阵阵的鼓声是同学们用非洲鼓表演庆丰收作为活动开场，揭开动物嘉年华的序幕，希望唤起台湾民众对于环境的重视。由长荣大学国际真古的根与芽生态教育中心举办的嘉年华活动，11月21日在二仁溪河堤边举行，借由制作动物的面具和闯关游戏，让大家更了解环境保育的重要。那这样子的活动，让大家更了解这个环境，也让环境教育可以更深植在每个人的心中。今年的动物嘉年华有超过20所的学校参加，从现场摆设的摊位可以看到，有小朋友制作翠鸟的头饰和布置。我觉得守护环境这件事情就是要从根本做起，所以其实我们学校环境生态的课程其实一直很落实。每一届来的孩子，他其实都可以从这个活动中得到很大的启发，所以我们很期待这个活动一直办下去，一直延续办下去，它的影响力会在日后展现出来，把保育的观念植入在孩子心中，让他们拥有环境保育的意识，就像下坑国小的社团老师一直强调的，特别是环境，我们生活的环境一定要健康，一定要干净。期望在未来，孩子们能够在环境保育方面更加了解并有所贡献。以上是记者王佑涵、吕佩慈、黄少轩、孙洁如采访报道。